猎物的味道没有特例，目标只剩一个，朋友。抱歉，我没有。破浪一击，前行于黑暗，游猎于光明，确认目标，出发，任务完成。任务以外的目标，杀手本能。鲨鱼可能不喜欢吃小儿，鲨鱼无需同伴，杀之猎刃。少吃点烤鱼会坏肚子。深不可测的海域人性，生存比死亡更艰难。狩猎目标的鲨鱼会追溯血的滋味。水是我的领域，水是我擅长的领域。说了多少次别往一个杀手头上随便插小话，所谓杀手的基本操作。锁定目标，痛苦会让恐惧离开身体，无需代价。误伤，习惯于黑暗如同习惯于孤独。下一个任务，小鬼躲在我身后。小鬼，谢谢你的治疗。小鬼别怕，我在这儿。许多人曾倒在我面前，你也不会是例外。血的滋味，血的滋味。牙齿是鲨鱼的武器，一击毙命。雨好像停了，雨停了。这把刀让我记起一些往事，这件装备送给小鬼比较好。这条命还你，只是小气了一下。致命伤口，最干脆的路径。蓝只是个代号，别担心，鲨鱼不会轻易受伤。别担心，我只是睡了一觉。不要跟着我，你的家人呢？曾经差点死在一座孤岛，成为鲨鱼的猎物，从不失手。刀刃只听命于我，刀上有鲨鱼喜欢的味道。噩梦如影随形，赶紧回去，这里很不安全。过去属于死神，未来属于自己，过往早该被埋葬。好，下一个目标，黑色的梦魇。基本操作，两把武器更适合杀手。猎杀开始。